天气逐渐转凉了，这时如果不注意保暖，就可能会出现感冒、咳嗽的情况。咳嗽是一件很难受的事情，其实除了打针吃药，也可以常用一种野草煮水喝，对缓解咳嗽有帮助，那就是蟾蜍草。蟾蜍草经常长在路边和田野里，在农村很常见。蟾蜍草不仅是一种野草，也是中药材，药用价值很高，具有清热解毒、利尿消肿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对于经常咳嗽痰多的朋友，就可以用蟾蜍草煮水喝。拿一把蟾蜍草洗干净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水，这样小火熬20分钟左右，对祛痰平喘、缓解咳嗽有很大作用，并且还能够预防感冒、保养肺部。那建议大家使用嫩草，效果会更好。现在早晚温差比较大，大家要注意保暖，以免感冒。还有少吃辛辣刺激的食物。对于嗓子不舒服、经常咳嗽的人，也可以用胖大海或者是桔梗泡水喝，对止咳化痰、咽喉肿痛有很好的。女人来说雌激素是重要的。那对于男人来说，自然就是雄激素了。那如果男人雄激素不足，该怎么办呢？今天就给大家推荐3种食物。黑豆，俗话说补药一堆，不如黑豆一把。黑豆属于碱性食物，含有丰富的锌元素，可以帮助滋养肾脏，促进雄激素分泌。板栗，板栗也是常见的碱性食物，板栗含有大量的蛋白质、脂肪和维生素 B， 那经常吃也能够帮助补充雄激素，延缓衰老速度。海带，海带也是碱性食物，那男性朋友可以多吃一些。海带里有大量的蛋白质和脂肪，那经常吃能够促进人体的雄激素合成，帮你提升魅力哦。那男性朋友记住，常吃这3种食物能帮你提升男人。前2天遇见我一个男同学，还被他笑话了一番，说我这2年，咋老这么多呢？我当时就给他了一个大大的白眼。是那这个世界就是这么不公平。不是有那么一句话吗？女人40日豆腐渣，男人40日一枝花。那木子想说想要做花，那也得看自己身体允不允许啊。今天木子要告诉大家的就是男人开始变老时，下半身会发生2个改变哦。首先是腰腿无力，那男人要是开始衰老肾脏功能也会跟着减退，这样就可能出现腰腿无力的情况了。还有一个就是小便无力。一般男性开始衰老都是从前列腺开始的，如果前列腺出现问题了，那就可能会有尿频、尿急、小便无力的情况，这也是衰老的信号哦。好吧，你要是都没占上的话，那我承认你是花好了吧。水是生命之源，我们身体是离不开水的滋养的，那肾脏也是如此，所以多喝水对身体是有好处的。但是男性朋友如果想要肾脏健康，3种水尽量不要喝，可能会伤害肾脏。第一种，浓茶。很多男性喜欢喝茶，喝茶也是一件很好的事情，但是有些人喜欢喝浓茶，因为茶中含有很多茶碱，时间长了容易刺激肾脏功能，对心脏健康也不利。第二种，碳酸饮料。碳酸饮料中含有的化学物质和糖分都比较多，如果总是喝碳酸饮料，可能会影响人体对水分的吸收，给肾脏增加负担，对肾脏健康也不利。第3种，啤酒。男人喝酒是常事，但长时间饮酒会影响肾脏对尿酸的排泄，给肾脏增加负担，也会给肾脏带来损伤。不知道大家是不是也经常会看到有些男性的腿毛很多，而他们觉得腿毛多很难看，还把它刮了。其实腿毛多是体内雄激素旺盛的一种表现哦。那说到这儿，有的人就会说了，那腿毛少就是雄激素少了，那该怎么补充雄激素呢？今天木子就给大家推荐了2种食物，可以经常一起吃哦。椰枣，椰枣含有丰富的维生素、矿物质，男性经常吃不仅可以激发雄激素，还能提高免疫力，帮你增加男人味哦。须原汁，那须原汁是血凝脂中的一种，其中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、磷脂和锌元素。那男性朋友用它泡水喝，也有增进雄激素的效果，帮你提升魅力。
不过呀，虽然说雄激素旺盛是好事，但是如果分泌太多，对身体也会有影响的，所以只要适当补充就可以了。这俗话说得好呀，好男一身毛。从我们女性的角度看呢，是不是觉得男人体毛旺盛就感觉特别有魅力呢？而从男人的角度呢，哎呀，有些人就会觉得很难看。其实啊，男人身上有2处毛发越浓密，可能呢体现你肾脏越好。那是哪2个地方呢？第一个呀，就是腿毛了。那腿毛旺盛啊，和肾脏和遗传它都有关系的。一般呀，如果你腿毛多，说明呢雄激素分泌的多，肾气也是比较充足的，那肾功能还不错。还有一个呀，就是腋毛。很多人觉得腋毛多了会有一股味道，尤其呢到了夏天，哎呀，那味道真是，哎呀。其实呢，腋毛多也是肾气充足的一种表现。若你也是的话，那就恭喜你了哦。所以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50、51。哎，木真在那蹭墙干啥呢？哎呀，穿帮了。很多男性啊喜欢用能做多少俯卧撑来比谁的身体强壮。那说到这儿呢，问题就来了，一个男人一次做多少个俯卧撑才算合格呢？如果呀是20岁到24岁的，最少呢要做20个；如果呢是25到29岁的，最少要做18个；30到34的呢，最少呀要做16个，这样依次递减。不过呢，我说的可是最少的啊！如果呀你连这个数都达不到的话，那身体素质可真的是一言难尽了，可不行啊，赶紧锻炼吧。但是呢，如果不管呀是哪个年龄的，都能够坚持做40个，那身体真的算强壮了。不过呀，这可都是在正确的姿势前提下哦。头疼头晕，哎，这耳朵咋嗡嗡的呢？哎呀，昨晚又没睡好。哎呀，当当当！如果呀你也有这些问题呀，很可能是脑供血不足哦。那今天木子给大家推荐一个动作，可以帮助改善脑供血不足，跟我学一下吧。先站好了，2只手在胸前，这样扣住，然后呢一起绕到头的后面，这样一前一后为1次，每天做50次就行。脑供血不足时啊，做这个动作呢，可以帮助促进脑部供血，使血液更流通。不仅可以改善脑供血不足，还能够缓解疲劳，提高睡眠质量。人上了一定的年纪后呀，很容易出现脑供血不足的情况。那该怎么改善呢？用食疗的方法呀，就很简单和安全。那不妨尝试下面3种食物吧。1、含钾元素多的食物。那钾离子啊有供氧的作用，能够帮助改善脑供血不足，提高记忆力。所以啊，平时应该多吃一些富含钾元素的食物，比如黑豆、紫菜、芹菜等等。2、含抗氧化物多的食物。这类食物啊，能够延缓血管老化，有保护血管的作用。而脑供血不足和血管健康有关，所以多吃含抗氧化物多的食物，也能够减少脑供血不足的几率，比如蓝莓、番茄、茄子等。3、富含不饱和脂肪酸的食物。那常吃这类食物能够改善血液循环，降低血液的粘稠度，有保护血管的作用，也能够帮助改善脑供血不足的情况。我们身边的这类食物啊，有鱼肉、胡萝卜、冬瓜。脑供血不足，如果脑供血不足，可能会有头晕啊、耳鸣啊、记性差呀、睡眠不好的情况出现。那该怎么办呢？下面教大家几个方法。多吃芹菜，芹菜含有不溶性纤维和大量的钾元素，对血管呢有保护作用，而且钾离子还有供氧的作用，经常吃能帮助改善脑供血不足。多吃蓝莓，蓝莓含有丰富的抗氧化物，能帮助呢清除体内自由基，延缓衰老，还能够帮助保护血管，减少脑供血不足的发生。除了多吃这2物，还可以常做一个动作，这个动作呢就是耸肩。自然站立，2脚分开，全身放松，然后2个肩膀尽量的往上提，停留片刻，再突然的落下，这样每天做100下。那这个动作可以促进大脑的血液循环，疏通血管，能够帮助缓解因脑供血不足引起的不适哦。
得了，就报报这些吧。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，下期见吧，拜拜。